王杰预测第一张专辑会卖30万，却被同事无情嘲笑，最后卖了1800万。王杰1987年出道，凭借着独特沙哑的嗓音和帅气忧郁的外表，在王杰25岁那年成为了亚洲当红巨星，包括现如今日本和韩国的诸多歌手也把王杰奉为偶像，其影响力不亚于歌神张学友，甚至在那首当红的《一场游戏一场梦》 MV 中出现了亚洲女神张曼玉的身影。当时很多人奉王杰为昨日浪子、近日巨星、明日传奇。在王杰辉煌背后，也有过落魄之时，靠信用卡维持度日，被同事嘲笑，让家人亲手毁掉自己的爱情和事业，甚至遭人下毒的噩梦。但只要是那沙哑的嗓音一经响起，依然能将无数人带入梦境。上世纪80年代末，一个叫王杰的男人出现在台湾娱乐圈，凌乱的头发、不羁的眼神、破旧牛仔裤和一把沧桑者向世界呐喊的声音，吸引了无数粉丝的关注和青睐。王杰出道至今，虽然发行了50多张专辑，而专辑的总销量也超过了8700万张，但让王杰最难忘的依然是1987年自己发行的第一张专辑《一场游戏一场梦》。那会的王杰刚刚出道，用王杰自己的话来说，那会的自己完全就是一个菜鸟，甚至是连上电视都不够资格的歌手。当时王杰发行《一场游戏一场梦》专辑的时候，让王杰很难过，因为这张专辑的封面设计，王杰的半边脸用头发给遮挡住了，仅露的半边脸也用红色的特效处理过。对于一个刚刚踏入歌坛的人来说，这几乎就是对王杰的抹杀，因为这样根本不会有人认识王杰。而设计师给出的答案是因为王杰太丑，不仅被同事嘲笑，就连业内人士甚至是公司也都对他的这张专辑不抱任何的希望。王杰在出这张专辑的时候，有公司领导就曾经询问过王杰，让王杰说自己的《一场游戏一场梦》可以卖出多少张。当王杰告诉可以卖出30万张的时候，却遭到了同事喷水的嘲笑。王杰分析完之后，全世界都在笑话自己。当时王杰低着头颅，感觉非常的难过。第二天王杰来公司上班，公司的人给王杰起了一个绰号叫30万张，用来讽刺王杰。让所有人大跌眼镜的是，一场游戏一场梦这张专辑最终好评如潮，雄霸音乐排行榜长达半年之久的时间，至今在亚洲卖出了1800万张。专辑中的主打歌曲《一场游戏一场梦》更是被传唱至今久成不衰。而王杰在乘坐出租车时听到自己的这首歌，不禁失声痛哭。从此王杰就一跃成为了唱片公司的首席歌手，王杰也开始了自己音乐道路上的传奇。